现代人饮食精致化，蔬果摄取量严重不足，再加上生活压力大，作息不正常，所以经常会觉得疲劳、沉重、气色不佳。我们通常会建议同时补充蔬果酵素跟维生素 B 群，以同时达到调整体质跟增强体力的效果。天然蔬果酵素是多种蔬果利用益生菌经过长时间的发酵而制成的，里面含有大量抗氧化酵素 SOD， 以及蔬果中的丰富营养成分，可以帮助平衡体质，做好体内环保。因为每一种蔬果的营养成分都不同，在选择保健品的时候，建议可以挑选蔬果萃取种类较多的酵素产品，才能摄取到更多而且更完整的养分。产品的选择上，我个人会比较推荐发泡锭类的产品，因为发泡锭可以快速的将营养成分释放出来，吸收利用率是一般胶囊锭剂的 2.5 倍，也免除了胶囊锭剂吞咽困难的困扰。同时发泡锭的口感好，补充方便，还可以取代市售饮料。市售发泡锭多为管状包装，容易受潮、变质跟氧化。铝片包装是专为台湾海岛型气候开发设计的，医疗级防潮铝包可以隔绝空气跟光线，避免成分受潮变质，可以维持营养活性，更适合台湾潮湿的气候保存。